最亲密的联系，往往一人死，另一人也无法独活。这便是因为神魂的联系太过紧密，感情太过深刻，以致无法分割彼此。所以，大家万万不可在此事上轻忽。还没谈恋爱，就直接快到生死相许的阶段，我和司马江现在分床睡还来得及吗？不对，我不知道这些就罢了，司马江怎么可能不知道？难道他已经完全把我当作另一半了吗？庭燕，今晚我也不在。